这个乌克兰现在又有新法宝，英国政府宣布军援乌克兰暴风之影，这是什么？哎，这是一个长程飞弹哎。好，第一次乌克兰获得长程飞弹，空对地长程巡弋飞弹，射程超过了250公里，而且它有逆踪能力哦，可以涵盖乌东地区还有克里米亚。那英国是怎么搞的呢？英国要站在正义的这一方吗？英国国防大臣说，因为俄罗斯杀害平民，所以我们英国不会袖手旁观。那 CNN 在帮英国解释一下，说因为基辅跟伦敦保证，我不会用在俄罗斯境内的目标，我只会用在我的境内做这个抵御，是不是啊？好吧，那我们就看看俄罗斯的反应。克宫发言人说，军方会有必要的回应。就这一句话有没有毛毛的？但是布林肯也很快的就讲话了。布林肯说呢，伦敦向乌克兰供应远程导弹的决定符合乌克兰的需求啊，这是第一次哦。打到现在哈，乌克兰第一次获得了长程巡弋飞弹。那另一头，那个春季大反攻讲了好久，什么时候啊？泽伦斯基解释一下，他说不能现在行动，因为现在行动我们会死很多人，所以需要更多的时间才可以发动反攻。部队欠缺一些东西，好，是指这个东西吗？包括西方早前承诺的装甲车等等哦。另外还有一个讯息，我们都在一起看，还蛮有意思的。本来不是这个送了很多海马斯给这个基辅吗？基辅一度被认为是战争规则的改造者，很厉害。但是 CNN 自己报道说，这个海马斯歪掉了。俄军采取的有效电子干扰，让海马斯呢无法准确命中。其中的 CNN 说，有一名乌克兰军人说，去年11月开始，海马斯准头越来越差，常常错过目标。哈，亮哥怎么看？这个长程导弹还要看它提供几枚呢？它提供几枚啊？对啊，搞不好只有10枚啊，那有什么用啊？因为我们讲坦克好了，坦克本来说要帮乌克兰装备10个旅，对，那大概要900辆，结果到目前到位只有230辆，这个就是西方惯有的作为嘛，这个雷声大雨点小。对啊，所以装甲车如果是要做大规模反攻，至少要有1000辆嘛。因为目前听到的攻击的地方，应该是在扎波罗热那一带。那这个我觉得他迟迟不敢动就是因为不只是装备有问题了，连那个士兵的动员，他大概只准备了7万多人。7万多人怎么反攻啊？俄罗斯已经又弄了30万人了，你怎么弄那当然还有一个就是美国的态度了，因为美国那个样子好像，因为这个众议院已经摆明了嘛，要逐案审查援乌预算嘛，对不对这个 Peskov 你这个克宫的发言人，他最近还讲了另外一段话，就是因为我们有听到普丁在那个胜利日的游行讲了一些和平的讯息了，说俄罗斯东方西方都要交朋友这样可是 Peskov 立刻就补了一句话，他说英国至今仍然在用贫铀弹攻击顿内茨克，所以俄罗斯应该要争取更大的缓冲空间，顿内茨克才不会被攻击。那这样不就意味还在打吗？对。因为所谓的更大的缓冲空间，就是说我顿巴斯要打出去嘛，然后我那个顿内茨克啦，还有卢甘斯克才不会被打到啊，就是这个意思。那我问一下亮哥，如果乌克兰拿到了这些长程这个导弹，乌克兰会怎么做？我觉得他不敢打俄罗斯啦，这个应该是美国已经讲好的啦。那这个当然也，我不认为英国敢。这个在没有跟美国打招呼的情况之下，就给乌克兰武器了。所以布林肯非常快的速度就讲到这个事情，对不对？一定是讲好的啦，就是他还是有两手啦，那只是说要给到什么程度啦。事实上，之前那个英国给的那个飞弹也是最好的，到目前为止，事实上给乌克兰的武器里面，英国是给最好的了，包括那个短程的导弹也是最好的。他还给贫铀弹。贫铀弹对啊，都给啊。我不打顿内茨克就是贫铀弹。海马斯本来也认为很好啊，现在歪掉了，打歪了。我觉得那个也有训练的问题了因为是谁来操作的问题了。因为海马斯是一套体系了，它并不是
连那个爱国者飞弹也一样，就它是一套体系啊，它并不是说简单训练你几个人就可以操作啊。所以我觉得未来，我觉得美国会逐渐就是看中国大陆跟他推的状况，然后再来决定这个战争要怎么走了。我认为目前所有的因素都对俄罗斯有利，因为他财政至少可以撑1年，然后他的军备事实上他有很多武器根本还没有用到了。哎，亮哥讲到财政哈，我们来看一下跟钱有关的。瑞士政府最近说哈，俄罗斯央行位于这个瑞士的储备跟资产83亿美元，折合台币多少？2554亿哦，已经被冻结。冻结，然后呢，欧盟正在讨论是不是要用于重建乌克兰，所以呢，瑞士官员就开始天人交战，因为这违反瑞士的法律。然后呢，5月10号哈，你看到美国司法部长说，第一次把没收俄罗斯的资产转交给乌克兰使用，已经没收这么久了，光是利息都不这2件事不一样。对啊，不一样。因为一个是央行资产，一个是个人资产。对。那美国那个是个人资产，所以他这个也是违反法律了。是啊。可是央行资产，如果瑞士胆敢把它转给乌克兰我认为形同对俄罗斯宣战。形同宣战。对。因为国家的钱嘛。对，那是国家的钱，不是国家的钱，俄罗斯老百姓的钱。对，央行。这个不止违反国际法，是非常严重的行为。那这个个人寡头被没收，他应该要完成一个法律程序啦，就是说美国应该先充公啦，然后美国再另编预算来资助乌克兰啦，这样才比较完成法律程序。可是美国连这个动作都懒得做了，对，直接给乌克兰，因为编预算要国会编。所以拜登就是不愿意走那一套，共和党的问题，对，他就直接就给他挪给这个乌克兰，这个事实上也是很严重的违法行为了。对，可是美国就是硬干的，可是这个就是让那个拥有美元海外资产的人未来更提心吊胆嘛。因为这个会破了第一个例子了。对啊，所以美国已经业力引爆了嘛，哈。我们看到这个最近很多事情，当然这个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态度很强硬，这是出于政治动机的公然抢劫。美国通过非法阴谋没收不受其青睐的外国公民的财产，所以大家觉得美元美债不安全。好，汤老师，你看另外一头也很好玩哈，大家这个你抓我，我抓你。那俄罗斯的侦查委员会最近不是西方国家给普丁发出了逮捕令吗？那俄罗斯说那些谁发逮捕令的国际刑事法官们，我要通缉你，互相报复。还有打太久，欧洲真的是受够了，包括法国，很多国家都开始有一点点不要再跟着美国走。西班牙首相马上要访美，12号要访美，要跟拜登会谈。这个新闻中已经曝光了，到时候他会讲什么？他要敦促美国在俄乌的冲突上更加重视中国、巴西等非北约成员的看法。在1个多月前他就讲嘛，世界必须要倾听中国的声音，找到解决俄乌冲突的方法所以汤老师你怎么看都还没有真正见面就丢出这个讯息，拜登会开心吗？当然这个就是触拜登的眉头了我要先讲一下这个英国的这个事情其实我们都知道这个英国跟美国他们是有所谓的 special relationship，就是特殊关系。这个从2战以后就开始了。对，因为2战美国要找一个在欧洲的代理人，那英国要找一个靠山，两个一拍即合，而且文化又没有什么障碍。你说你去在欧洲大陆要找这种国家很难找那所以说英国跟美国在这个问题上面，你刚才讲了说这个飞弹的这个问题上面根本就是英国当美国的小弟。他替对，是因为美国不方便，所以说这个布林肯才会讲了，说你看这个英国的这个做法是有必要的他是在后面打马后炮英国就这么傻，他并不是他如果自己出手的话，那这个问题就大条了。那所以说他找英国出手，而英国呢又比较遥远，还隔了一个英伦海峡。对不对？那所以说他自己的这种能够保卫的力量，还包括你像譬如说这个难民什么的，他都有很好的一个隔阂，他并不会像这个欧陆国家，你像德国啦，这像什么波兰什么的，这个人家难民一来就跑到你那边去了，那跑到英国的话，你还要跑老远所以说英国他在这个问题上面，他的立场跟这个欧洲大陆的国家还是有一些差别的而他又跟美国的关系又那么好，所以我说他是美国的小弟，美国的替身
是这个角色。好，另外呢，讲到西班牙的这个问题啊，我觉得西班牙它这个大概也是，我觉得它也是受够了，受够了，不但是受够了支援乌克兰这个所谓的 war fatigue，就是这个战争疲乏了。就是我要给你这种东西，我家的库存好像都要给你光了，而且你那边还是个无底洞。对啊，我到底要怎么办？他要退的话，好像又觉得没面子，因为这个意识形态跟他的意识形态是违背的。可是呢，我要往前冲，我要是加码的话，我自己又力有未逮，所以他也是陷入到了这种一个困境里头。所以他的这个做法很简单，把这个烂摊子丢给中国，让你中方啊，你来接看。因为你中方你本来就跟这些事儿呢没什么大关联，可是呢你又跟俄罗斯关系又不错，你跟乌克兰的关系也很好，那所以说呢，中方的这种所谓的调停的角色啊，这凸显出来了。那他正好他说，反正啊我们这边啊都已经不能说是弹尽援绝了，那我看已经也差不多了。那所以说呢，把这个烂摊子丢给中国。这对他们来讲是一种解脱，自己讲就罢了。您到美国跟拜登的时候见面讲，这会有点。那当然，他就故意的嘛。那否则的话，他为什么要讲这个话呢？你讲这个就触白的眉头嘛。那当然，这里头他们有他们的这个盘算嘛。他说这个事情实在是太难解了，这个一下子解不了。而且呢，现在这个春季大反攻啊，反攻后来反攻完了以后的什么样的结果，大家也搞不清楚。因为现在俄罗斯这边啊。他们好像这个像什么那个瓦格纳什么的他们里头好像也有一些不满意啊。他说你答应我的这个子弹药啊什么都不给，后来是慢慢给，还没有完全给啊，他是给了一点啊，不够啊。那所以说他内部的这个情况呢，我倒觉得说这个春季大反攻，或者说所谓的这个大反攻啊，结果怎么样啊？还很难说啊，3种结果啊，一个是乌克兰，我知道啊，因为乌克兰，第一个你乌克兰啊会不会赢？第二个你俄罗斯守得住守不住？第三个搞不好还是大反攻啊？不是了，没有开玩笑，是说到底你是不是还是会来最后陷入焦灼？对，我觉得这个可能性还是存在的，是，就到时候还是搞不好，那搞不好那怎么办？那这个烂摊子就让这些欧洲的国家每一个都要陷到里头去了。那所以说他现在赶快要找一个救命稻草。稻草在哪里？中国。我觉得啊，中国大陆应该已经搞定了法国、德国跟西班牙了。那意大利现在在叫价，所以就去抱怨“一带一路”。对。知道那个 Meloni 他是兄弟党嘛？他那个联合政府里面就只有他反对“一带一路”，其他反对不愿意在 G7 表态啊。他们就觉得应该拿这个东西去跟中国要东西了。那主要原因是因为。4年前他签这个“一带一路 ”，2019，对，结果隔年就碰到 SARS， 不是碰到新冠，第一个加入的啊，他就碰到新冠，对，结果就从第一年25亿美元的投资巨减到隔年只剩下8亿，所以意大利人就跳脚了，就说都没有了。可是都没有了，我觉得就是因为疫情啊。那另外当然就是意大利自己的政局一团乱。因为当初签的那个人，后来立刻就下台了。那后来换那个德拉奇啊，然后德拉奇他是反对的，可是他不好动啊，然后后来才换这个 Meloni。我觉得他是要换东西了，就是说，你答应我的基建怎么都没来啊？那我觉得在这种情况下，中国大陆应该会给意大利一些基建啊，然后那个 Meloni 也要去参加中国那个高级消费品展国际展啊。那个意大利是主宾哦，所以我认为中国的策略应该就是稳住法国、德国、西班牙跟意大利，那大概这样就可以稳住欧洲了。对，够了哈，这4个国家。好，剩下一点点时间，我让姜老师谈，因为那天我们节目当中也特别谈到美债、美元跟美银的问题，你就讲到这个嘛哈，这其实是一个最主要国际间觉得美元跟美债不安全，但是你看看现在这些做法更极端。对，瑞士其实这几年被美国整得蛮惨的。事实上，从当年啊，我们这个有一位陈姓总统啊，陈水扁总统啊，他儿子在瑞士的账户突然被瑞士怎么样，把它曝光了。对，当时全球包括我本人在内大吃一惊，哇，这个收赃的这个当铺怎么会把那个去那个存放赃物的犯人供出来？你知道瑞士这个国家，我今天
真的很多人讲，它就是洗钱的天堂。它是专门国际的洗钱，而且都是大型的。